最上面嗰個行，愚公移山，山高嘴長，長風破浪，浪子回頭，頭頭是道，道聽途說，說三道四，四面楚歌，歌舞升平，平心靜氣，氣宇軒昂，手闊步，步貴應，詩舞弊，絕風情，清風明月，月明星稀，奇古怪，怪誕不驚，驚天偉地，地久天長，長生不老，老當益壯，壯志凌雲，雲開見日，日理萬機，機不可失，失而復得，得心應手，手到擒來，來日方長，長命百歲，歲月如流年忘返，箔歸真，真材實學，學以應用，用心良苦，苦盡甘來，來去匆匆忙，忙裏偷閒。第三行啦，閒雲野惡立雞群龍無首，首當其衝，衝冠怒發，發家致富，富可敵國，國泰民安，安居樂業，業精勤儉持家，家道中落，落井下石，石破天驚，驚弓之鳥，羽花香車寶馬，馬到成功，功成名就，就事論事，事與願違。好，最後行，違法亂紀，紀律嚴明，明察秋毫，毫發無損，損人利己。好啦，去到68個，可以係兜圈嘅，任何一個開始都得嘅。咁所以佢形成一個 circle 圈啦，可以係一個循環。今非昔比，比翼雙飛，飛蛾撲火，火離銀花，花言巧語，語重心長，長驅直入，入木三分，分秒必爭，爭先恐後，後來居上，上善若水，水落石出，出人頭地，地大博古今，古通今係最尾咧，好成功地又博翻第一個喎。今非昔比，成語嘅麻雀嘅設計啦，我哋大都告成啦，分咗兩派啦。希望大家可以知道我哋嘅設計嘅用心良苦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咁多，拜拜。